欢迎杨姐。Hello， 杨迪，杨迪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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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姐，来，快坐快坐。大家好，我是相声演员秦霄贤。我觉得萧贤是现在很多就是年轻相声当中的一个代表，就他会把很多年轻人也爱的东西也加进来，然后把传统的这种相声艺术就是再丰富起来。对，你的相声里面好像有 B-box 的元素在里面。对，有一点儿。你自己想的？这个我加的是就是会的，就是他们好像专业术语叫什么内鼓。内鼓？就是学心跳的声音。我觉得 B-box 很难学，来一段嘛，你的带心跳声的 B-box 是怎样的？就是感觉啊，我脸有红吗？你别看，你别看我，你脸红不红不知道，大家脸色都青了，可以开始了吗？我感觉你们原来，程程都不知道该看谁好了，程程现在入定了。你来一点吧，就是我真麻了，我都，哎呦，我感觉啊，你感觉。就这个，我都不敢看，我只能。你为什么不敢看？他不让我看，怕你影响你的表演。所以在郭老师之前，你是带一头的师，是不是？其实我们都在锻炼，就每天在那里锻炼、锻炼、锻炼，等到实习的感觉。对，等到师傅什么时候认可说，哎，这孩子可以了，才真正的可以拜师。那个时候郭老师也是知道有你们这号人在的，但是要一直锻炼你们各种演出。对，这个是一个步骤，大家可能我们刚上台的时候都叫自己的原名，德云练习生。有练习生的感觉，等着出道那一天哈。对，独居的时间好像开始的比程程要更早一些，有一年多。一年半。一年半哈。所以我们来看看老秦的家是什么样子的。Look for the girl， 来了来了，北京。啊，向前家投影吗？那是对投影。嚯，你这个可以。哦、啊，这个游戏机好可爱啊！这么多充电宝呢？都是忘了还。怎么还有一些那种押金都扣了是吧？对。厨房蛮整洁的吧？不，你厨房常用啊，东西也蛮多的呀。狗粮才多啊。帅气，这是在卧室里放了一张自己的画像，是不是？嗯。